很喜欢做的事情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开始今天的内容喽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Excel。我相信，我希望说你好好的来去跟着我的步骤，一步一脚印的学习，我会带给你很多正确的观念。好，我预计今天的内容啊，先给各位看一下。首先我们当然要懂什么叫做分析。分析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去了解为什么要做这种视觉化的分析。好，举例来说，首先呢，我们从这几张表，然后就可以了解哦，原来商业智慧软体它现在强调的是一个互动式。互动式，这是 Excel 做不到的。好，不对，我应该这么说，大数据分析软体最重要的工具啊，就是互动式的呈现。什么叫互动式呢？例如说，我现在看2017年，好，我就点下去2017年，它在就是各个就是说主要产品类别里面的一个销售情形，还有。2018年，我可以看到这一年在各个地区的销售的情形。2019年，好，你会发现每一张表都会及时的变化，这就是所谓的互动。诶，那你说只有这一张报表可以互动吗？当然不是。例如说，我现在我点选，我想要去看技术啊。它这个产品类别，它在各年间也是这样子逐渐的成长。所以，首先你要了解互动式，但是在做互动式教学之前，你还是要了解基本的一个分析的观念。好，那要分析资料之前，更重要的就是取得资料。取得资料还有什么概念？还有就是清理资料。这些真的都是非常重要的重点，那等一下都会有正确的观念跟各位分享。再来就是，例如说，当我今天呢，我要去做一个进一步的分析，我可能就会，呈现，例如说，各年有2017年到2020年的，例如说出毛利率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像用说故事的方式来去讲，2017年感觉这一年啊，1月跟7月它就有一些什么，出毛利率比较偏低的情形发生。2018年呢，好像感觉就是1月到7月有得到改善，好，那可是7月还是不太高。2019年。好，就发现哎，7月终于上升起来了。好，2020年的表现又是怎么样？然后再接下来，我们又可以再去看到什么？例如说，这针对假设我现在想要调查一下，这个月，2020年出毛利率，哎，它是在这里面是最高的，那是。哪一个类别表现比较好？结果发现是家具这个类别。哪一个地区呢？哪一个地区可以看到，在中国、还有在澳洲、好，还有在印度这三个地区，好，看到那个比较大的圈圈。好，那当然，所以相对的，我们要像说故事的方式去解。原本这样复杂的，就是全部都是数字的一张工作表，然后把这些数字像说故事的方式说出来，然后主要就是要去解决一些问题啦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接下来这里面更重要的就是，当我们今天有两张的。资料表有两张工作表，要如何建立关联？
还有，假设当我今天我取得新的资料，这个时候我相信这应该也是大数据很基本必须要学会的事情。也就是说，当原始资料改变，我的这个目的的资料视觉化的报表都要及时的呈现。这就是这六个小时希望能够让各位全部掌握的事情。好了，那当然。